小伙伴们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修一台佳能的摄像机 XF405 4K 的。我们先开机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。开机呢，镜头有异响，画面呢是模糊的，看不清楚。晃动机身呢，感觉镜头里面有镜片掉了。我们再次开机观察一下镜头，这样看呢，很明显啊，有一个镜片呢不在原有的位置上，已经掉落下来了。接下来我们准备维修，拆开机器，我们把镜头打开看一下什么情况。镜头呢单独拆出来了，再看看这一大桌子满满的零部件，全部拆散才能把镜头取下来。修这样的机器难就难在拆装上了，其他都很简单。镜头呢我们研究一下，看看从哪拆开。这里呢看到有4颗螺丝，拆掉这4颗螺丝，这个镜头就可以分离开了。在拆开镜头时呢，有个镜片呢掉出来了，这个不要紧，没关系。我们来看一下结构，这个镜片呢就是从这个位置掉落下来的。我们再把掉落的镜片呢找到，就是这颗。我们把它清洁后呢，按回原有的位置，并用胶水固定。镜片都处理干净后呢，我们就组装镜头。其实就是这点活，但是呢，必须全部拆散才能修到这里。接下来装机验证，过程呢就不拍了。机器全部安装好，我们通电，我们开始试机。开机声音正常，并没有异响。我们跳过时间设置。先来测试下画面，变焦看下跟焦情况。测试镜头变焦、对焦啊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录音测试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经过测试呢，这台机器的镜头问题呢就已经修复了。最后呢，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、评论、点赞加关注，谢谢，再见。